我是思瑜，2018台北灯节2月24号到3月4号，我们在台北灯节见，等你啊！太好了，好棒啊！谢谢你们。那爸爸妈妈有来吗？奶奶，你先。不好意思，这边还没有拍，不好意思，等一下。等一下哈，来。再来比一下，来，对，看这边，你就不要去凶哩，当然无招哩。消费满新台币200块，就可以兑换2018台北灯节商圈叠叠乐限量酷卡。这酷卡有功能的哦，它可以拿去台北101水舞广场体验村村派对、嘉年华游戏，还可以兑换。记得哈、哦，扣的是从外面插进去哦，尖的先进去。好的，那我们一定要转角度。啊，这同时呢也可以训练好孩子的逻辑力。是，还有家长，我们经过实验之后，发现小朋友通常走得比大人还快。真的假的？哎，呀、yeah, ，为什么会这样？哎呀，看起来不错哦。哎，是，这画面感觉很好，有没有危险？有啊。塞进去，自然崩开啊、哦！啊，我懂了。哎，抓到诀窍就快喽。好，而且呢，大家可以分工作，例如说，二是舌头。哎，我觉得这种感觉真的很轻松的。对啊，不小心就加入进去了。而且欲罢不能，真的。好，那你很喜欢这个。狗狗的问题，我跟你说，今天阿姨也不是小一点比较大，是谁家？就是我们台湾的纸雕艺术家洪新富先生，还有我们台北的插画家，我们的张家禄先生，欢迎两位老师。好，左左右右，我们往这边走一点点。